这天韩国最高的摩天大楼起火了，很多人困在几十层楼上，楼顶到处充斥着爆炸声，情况十分危急。今天扎哥给大家讲的是韩国灾难电影摩天楼。今天是圣诞节，是一个喜庆的日子。台上这位是这栋摩天楼的创作者，也是韩国有名的地产大亨。今天他召集很多了摩天楼的住户搞圣诞晚会，也安排了特别浪漫的节目。几架直升飞机在天空中通过大楼的天窗撒下人造雪，浪漫的雪花在空中飘落，搭配着浪漫的灯光和灿烂的烟花，给这座从来没下过雪的城市增添了美丽的风景。此时此刻，无论是上流人士还是大楼的工作人员，都在欣赏着浪漫的雪花。街上的人们也对摩天大楼周围飘落的雪花赞叹不已。但下一刻，就在人们还沉浸在浪漫的圣诞节时，一场灾难发生了。天空中突然产生强风，直升飞机控制不住方向在天空旋转，造雪机器也在空中摇晃，直升飞机失控直接撞到大楼上，所有人惊慌失措的尖叫，慌乱的无处闪走，现场一片混乱。更可怕的是，直升飞机爆炸了，引起了楼上大火，并且火势越来越大。但是消防喷头里根本就没有水，所以不能灭火，火势越来越大。很多原来在顶楼参加宴会的人逃到了电梯口等着挤电梯，慌乱中甚至发生了坍塌。人们也越来越恐惧，电梯终于来了，大家为了争先恐后的往电梯里冲去。餐厅的女经理抱着小孩求他们让小孩进入电梯，也被残忍拒绝。原本就在电梯里的人也被拉了出来。不得不说，在逃亡之际，人们都是自私的。乘坐上电梯的人还没松一口气，意外就发生了，电梯墙体过热发生爆炸，大火烧到了现场，电梯也悬浮在空中。这群自私的人终究还是害了自己，大火烧到了电梯里面的人也变成了烤乳猪，电梯里的人这样被活活烤死。火情越来越紧急，这时消防队终于赶到了，消防队长带领几名消防员冲到了49楼，本来想从此处走捷径到达高层，可是队长摸了摸墙体已经发烫，马上要爆炸了，队长赶紧叫大家撤退，没想到突然遇到了物业经理。此时墙体开始爆炸，队长为了营救物业经理，只能冒着被炸死的风险，多亏找了一块盾牌做保护，最终侥幸逃过一劫。队长叫物业经理赶紧撤退，可是他不答应，因为他的女儿还困在楼顶的餐厅里，队长只好答应让他一起救援。此时楼下聚集了大批记者直播救援情况，高层官员也赶到了，他对记者承诺会救出每一个被困的人。没想到的是，官员私下却弄来一个参加圣诞宴会的上流人士名单。由于强风太大，不敢多派直升飞机救援，官员下令直升飞机优先救援上流人士。看来这位官员也是两面人，可怜的普通人们只能听天由命。欢迎点赞关注评论，下个视频更精彩，谢谢大家观看。